本田 CR-V， 大家认真听一下这个发动机，有一个声音。现在是风扇转的声音，这个不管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出来？这一个声音不是很大，但是能够听出来，感觉是这个下面传出来的。现在我们把车子举起来，到下面听一下这个声音。现在我已经听出来，感觉是这个皮的轮这里，或者是粘紧轮有响声。现在我用这个听诊器听一下，看是哪个轮子响。就是这个皮的轮。刚才我听的就是这个轮子响，这个是皮带粘紧轮。现在把它拆掉。首先把这根皮带松掉。现在把这根皮带已经松下来了，就是用扳手往紧的方向扳住这个粘紧轮这里，皮带就可以松了。现在想拆掉这个皮带轮的话，再往反的方向松螺丝的方向，把这螺丝松掉。螺丝拆下来了。现在这个皮带粘紧轮已经拆下来了。现在我转动一下，大家听见这个声音。可以听出来有异响。为了节约成本，我们就只换一盘这个轴承。现在把这个轿子压出来，这两盘大小一样的。现在把这个新的轴承压进去。现在新的压进去了，我们再转动一下，听一下声音。就没这个声音了。现在已经安装好了，我们启动车子，再来听一下这个声音。现在就没有听到这个声音了。